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暮光森林模组生成兼魔法师。OK，好，那我们今天直接进入主题。我们今天为什么突然要跑来这里呢？我今天主要是要来做一个比较重要的事情，我要来打一个小 boss。这个小 boss 我前几天找超久，找到快哭腰。对，没有错，就是那该死的蘑菇人。对，没有错，蘑菇人。哦，对了，我还找到拆解台。对，我在那个什么。火龙附近找到拆解台，不知道为什么会放在火龙附近哈。然后那个蘑菇人在哪里？你们知道吗？就是在那该死的，就是该死的那个叫什么火龙附近，对，也是在火龙附近。我要来打那该死的蘑菇人的。你们知道蘑菇人是在哪里吗？蘑菇人的话，我按一下这个，这样我就会有那个什么按键的。怎么会有僵尸猪人？好，我来跟你们讲一下，那个蘑菇人在哪里？蘑菇人在这里，这里有3个。OK， 那感觉我废话蛮多的，来吧，前往，我们直接前往。奥草，他在这里，有我带 ，OK， 来吧，我们直接去找牛头人。哦，喝完了，我找到了，在这里。哦，找的有点久，虽然说他是那个啥，他是蛮明显的。哦，我的武器应该也是够的啦。然后我还私底下研究了一些魔法。护盾术的话就是护盾术，对，它那个啥可以变成它，会变成那个啥空气护盾，就是像这样。有没有？前面有一个长方形的东西，然后那个冒出来的话，怪物砍向你。然后你就不会受到伤害。对，我要直接下去吗？可是下面有点危险哎，感觉。Hello。然后因为我们这个是迷宫关系，所以说我们探险迷宫。哦，等一下，我没有带火把。OK， 乱送，我们将再次前往我们的迷宫。对，然后在进入迷宫之前，我刚刚做了什么事情呢？跑去收集我们的木头材料。对，我真的是浪费了一堆时间在找木头上面。我要做火把，要不然没有火把的话，我感觉会有点惊。然后我的东西太多了，等一下，我要做个箱子哦。再次探险迷宫，哇！仔细一看，这边蛮宽的，来吧。牛头人，哎呦，走哦！哦，这个时候洞穴蜘蛛还不会那个，不会毒击。奇怪，为什么洞穴蜘蛛不会毒击？哦，金苹果哦，题目定，赞哦。哦，呵呵，等一下变得好恐怖哦！不要这样好不好？可是我要召唤3只僵尸陪我，我可是死灵法师哎！来啊，好，我们不要怕，走。哦，来了！哦，好恐怖哦！不要！我们死灵法师从来不战斗的，来。好像也蛮弱的，他只杀得掉1只僵尸而已。来，我要宝箱，哇，哈哈，大宝箱，里面的我就不要过去好了，感觉很恐怖。哦，来，我来惊啦！他们拿斧头，其实我还是有点怕的。哎，废物！嘿，不行，他们长好恶心。他们攻击力很低耶。然后我要赶快把我食物拿上去，感觉随时都会死在这迷宫。虽然说他的攻击力真的没有很高。它有时候会卡在一个位置卡很久，然后当你
大意的时候，它就会攻击你。其实不会说很恐怖了。然后我先看一下这底下有没有该死的陷阱。我不想要碰，不想要东西被炸掉。我们要丢掉什么东西 ？OK， 太棒了，我过关了。米诺陶，嗨，废物，弱。然后这里是哪里呀？天梯之声，哎，哦，还要把，他们是怎么触到机关的？奇怪，他们是怎么判定的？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们一些东西都拿到了，好不好？嗨，垃圾。哼，哎，死前还射我一发。哦，各位观众，我们找到了，好像就是这里。我们还有这边没有探险。然后我希望那个地板不要再爆炸了。TNT， 直接冒出 TNT。OK， 来吧。然后都探完了。哎呦，不要吓我好不好？去死！来，继续探险。扭头人，不要突然冒出来好不好？哦，好恐怖哦！我觉得牛头人最白目的地方就是他会突然冒出来，然后跟你 say hello， 嗨，废物，早安那废物，哎呦哦，他夹我呢，僵尸保护我啊！你们在干嘛？哦，不要突然冒出来啊！两只牛头人啊，两只牛头人，3只牛头人。他们是不是会判定说你刚刚走过的位置是什么？金斧头？要不要给我一把银斧头？嗨，虫真的好恶心哦！它屁股会翘很高，然后在那边这样。然后我要再做个箱子，然后把吸血权杖先拿出来，我们打魔王专用。攻略魔王专用的那个吸血权杖，对，好，我要先，我们记录好我们重生点就 Let's go， 没怕的，来，呵，米诺菇在哪里？哦，这个是。这里有宝藏箱哦，钢叶镐哎，不错哦。这是什么？保管符咒，我之前有拿到一样东西，好恶心哦！哦，会爆炸哎！来，嗨！哦，我找到了，这里应该就是米诺陶的位置。就这里，米诺陶。然后终于找到米诺陶了。我应该是不会死吧？反正我死也没差。我们有在楼上记录那个重生点。来，我们来攻略我们的米诺陶了。希望他不shit，干嘛？先杀掉里面的东西。哦，米诺菇。哦，好恶心哦！我赢了吗？等一下，各位，等一下，去死啊！等一下啦，米诺陶就这样是不是？米诺陶就这样哦，随便射个几发就挂掉是怎样？
这么废是不是？有很降肉。米诺菇战利品。等一下啦，米诺菇那么弱是不是？啊，好啦，OK， 我知道 ，OK， 好像了解为什么米诺菇是被其他玩家说是小 boss， 原来是这样。我以为是一个基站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以为是基站，结果基站都在小怪上面。等一下干嘛啦？哎呦，我挂掉了。OK， 观众，我回来这里了。OK， 好，总而言之，这就是今天攻略米诺菇吗？这算攻略吗？还是屌虐呢？我不知道该怎么讲，反正就是一种很微妙的心情。虽然说我打败人家是很好、很爽的一件事情啊，可是就有一种怪怪的感觉，就是为什么他那么弱啦？我射个几发，我射几发，我忘记我射几发，反正我好像没射几发而已，我就赢了，是这样子，就是非常容易就过了。然后好多刚毅的东西哦，刚毅的东西感觉都蛮厉害的。然后我要先把一些不要的装备先丢掉，这个我不要，我们不要铁装了，我要穿这个那个我也不要纳迦，我要这个超棒的钢叶。我们现在都穿钢叶，来，我需要钢叶头盔。看起来像在当兵哦。全套呢，这样子跟全套转装一样的那个量。我们今天都没有用到吸血权杖，哇，好废哦！我真的觉得米诺菇好废哦。那我们下一集就可以直接去打那个那个谁，反正就是幻影骑士吗？应该是。我觉得我们下一集可以去打幻影骑士。幻影骑士再下一只应该就那个火龙，对，火龙。如果那个什么蘑菇人这么弱的话，我觉得幻影骑士应该也没什么。没关系，我会私底下打一次，反正有3只，对，有3只，所以说我会私底下打一只试试看。如果很难的话，我再来拍攻略好了。OK， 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各位拜拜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下方跟喜欢。如果想持续追踪我的频道的话，不要忘下方跟订阅哦。各位观众，我是安讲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